看看我们家的大海豚，它那儿趴的这个垫子是我老早以前啊，给它一个这个猫爬垫铺在地上，一直也没用，今天翻这个箱子给翻出来了。哎呀！那呆头呆脑的表情，这个垫子它趴着还是蛮舒服的，又凉快，而且还容易，就是表面是那种很粗糙的，又可以磨爪子。带猫咪，哎，肥嘟嘟的大海参，大海参。哎呀，哎呀，长得像个小狐狸呀！哎呀，你眼睛眯眯的又要闭上，你睡了一天了，一直在睡觉啊，懒死了，一滩猫病。真正的是一滩猫病啊，一滩平铺的猫病。挠一挠，挠一挠，给你按个摩。对吗？就像一滩肉饼。用尾巴甩甩。你是小狐狸吗？你是大鳄鱼吗？